多少事都不需成功，欢迎来到布哈林频道。大家好，我是金正峰，正峰欧巴。大家好，我是柴可夫。大家好，我是钱掌柜。这是我们这个开天辟地第一期节目啊，我们频道布哈林。为什么叫这个名字呢？我们这个暂且按下不表，说说我们为什么要做这个节目啊。我是金正峰，这个是我的一个化名。我为什么做这个节目呢？因为我觉得我自己是个挺依赖 YouTube 的人，我的一天的很大部分时间都浪费在了 YouTube 身上。而且在 YouTube 上，我主要还是看很多中文类的节目，但是发现虽然中文类的节目非常非常多，来自北美、日本、台湾、东南亚、欧洲，但是在丰富多彩的背后，我总感觉到有一丝空虚，我就总感觉到我不知道去点击什么，特别是在财经啊、政经类的频道，我就更不知道该点击什么，因为我觉得我们的这些私人的这些 YouTube channel 让我觉得缺少一个最大的问题，就是缺少客观性，让我觉得我不知道该点些什么，不知道二位有什么想法？柴可夫。其实我也有同感，就是我们现在生活的这个时代是一个信息非常多的时代，但是呢，我们所得到的信息呢，都是有着各种各样的面向和立场，然后你把这些面向和立场拼凑起来之后，你试图拼凑出现实，但是你拼凑出的东西其实总是给人感觉离现实很远，所以我也是跟金大哥一样有这种感觉，所以想要说，哎，是不是我们兄弟几个自己做一做，谈一谈，说说我们看到的现实是什么样的，说说我们体会到的生活是什么样的。那个钱掌柜呢？其实为什么来做这个节目？我本身是一个非常被动的人，所以说这个主意肯定不是我想出来的。我同时还是一个非常无趣的人，但我觉得聊天就是一个非常有意思的事情，所以金正峰欧巴还有老柴来找我，然后我马上就答应了。然后对于这个，我希望就是说我们的交流过程中呢，他们两个可以更多的激发我的表达欲望，那样的话就是我觉得就非常值了。这样我们尽力而为吧。这个节目的这个构想呢，其实也就是4天前的一个周末，我突然觉得因为我们现在是在北美疫情期间，我们都天天宅在家里面，我就想想在 YouTube 上是不是可以做点什么事情，然后我突然来了灵感，就是说我们是不是能做一期这种三人行类的节目？当然，大家也可能很快就可以发现我们的灵感来自于谁，就是我们的灵感来自于一个已经逝去的一个三人行节目《锵锵三人行》。所以说我们在这里首先得感谢窦文涛先生，感谢凤凰卫视，感谢 CCTV， 感谢 Channel V， 感谢爸爸妈妈，是窦文涛先生给了我最大灵感。因为我始终觉得就是这个谈话类节目啊，这个三足鼎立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一个平衡。三个人我总感觉比两个人好，因为他就是比两个人对谈的方式好，也比四个人好。因为现在窦文涛先生在优酷吧，好像是做了一个4个人类的访谈类节目。我觉得之前的锵锵三人行比他现在的这个访谈类节目好，因为我始终觉得3个人比4个人好。不知道二位怎么感觉？我觉得这3个人呢，是这个话掉到地上呢比较容易有人捡起来，但是呢又不像4个人那样，有的时候这你也想说我也想说，这个想说的人太多，挤到不行，等轮到你的时候，这话茬都忘了。所以我也认为这个3个人比较好。当然了，咱们今后如果要是说再认识了新的朋友，或者说有其他的我们认识的人，或者说看了这个看了这个节目的观众觉得说他想参与进来，我们也可以慢慢拉人，但是总之这个人数可能会控制在3、4个吧，我猜。对，我觉得是非常好的，我也是这种想法。因为我们首先3个都不是播音主持出身，这个大家可能一听就听出来了。而且我是身在长江，怎么说呢？
中间的那个中下游或者是那个部分的地区的人，我的这个普通话不南不北，但是我肯定是说普通话的朋友觉得我们的普通话应该不算很好。老柴是哪里人？我这一听就是北方人。秦掌柜呢？我觉得我的普通话还可以啊，我是山东人。确实感觉比我们两个的这个，但是我觉得还是有没有一点山东口音，我可能是感觉不出来。但是总之我们三个人的普通话不是很好，我们不是播音主持专业的，所以说我们完全是一个业余的一个谈话形式，也不是可能。如果你觉得我们的普通话不好，那不好意思。再有呢，我觉得就是刚才那个柴可夫说，我们非常欢迎任何一个人。我们现在是用 Zoom 这个也不是直播，是 Zoom 录播的方式。当然，但是我们可以在世界任何地方，你只要可以上 Zoom 就可以和我们连线。然后我们这个节目会上传到 YouTube， 只要是你是可以看到 YouTube， 一样都可以联系到我们，可以参与我们的节目。这就是我们的一个想法初衷。而且我们现在用的不是真实名字，也不是真实头像，所以说。如果你想参加我们的节目，你也不需要透露你的真实姓名，也不需要透露你的真实头像，这就是我们的一个节目形式，也希望能保持下去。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我觉得就是第一是有风险吧，我不得不承认有风险。我们节目的初衷也不是想触碰那些特别那个敏感的话题，但是我们也不想去冒风险。所以说，如果你以这种形式来加入我们的话，我相信是较为安全的。第二，我觉得也受到另外一些东西的启发，比如说当年的这个围棋软件，这个 AlphaGo， 谷歌开发的智能软件，它在成名之前，它是在中日韩的围棋论坛上用匿名的形式或者用化名的形式，装作一个专业棋手，然后大家都傻了，说这是谁啊？然后就是谁都赢不了他。然后后来的慢慢猜测，这个可是阿尔法狗，好像后来它横冲出世，当然大家都知道。然后还有像比特币啊，你知道比特币的创始，你们谁也不知道比特币的创始人是谁吧？但是比特币、阿尔法狗，着实、真切的、彻底的改变这个世界。所以希望我们也有一定的野心，说希望我们可以那个怎么说呢？号召任何人说中文的。甚至说英文的都可以加入我们，这样聊任何这个百无禁忌的话题啊，是吧？都可以去聊。所以说，我们这也是我们的一点想法吧。这个其实正风欧巴人如其名，也是一个欧巴，是吗？大家可以期待。大家可以期待。关于露脸这个事情呢，我们也不是说100%不露脸，对不对？对。但是我先给大家透个底，我们三个肯定都不是帅哥。这个向毛主席保证，我们三个都不是帅哥，但是也向毛主席保证，我们都不丑，对吧？我们都不丑。就是这时候我突然想到一个梗，就是说那个说都不丑，这个时候我想到一个梗，说冯小刚啊受记者采访，不是冯小刚有个女儿嘛，跟前妻有个女儿，不是徐帆的女儿，前妻的女儿，就是大家也没怎么见过，就说你女儿长得怎么样啊？是因为这句话问了可能有点那个骂人啊，但是冯小刚一听出来，说你这什么意思？那李冯小刚就回答的很聪明。冯小刚说这个女儿长得真像我。然后那个记者还没接茬呢，冯小刚说但是不丑。这就是我们的这个向大家透的一个底，就是长得呢不是帅哥，但是真不丑，是吧？当然我们也不是全职的 YouTuber， 对吧？那个都是这个有各自的这个职业。那个叫那个柴可夫，你稍微露个底儿，你是做什么呢 ？Engineer 还是？对啊，我实际上就着职业来说，我是理工科方面的一个工程师职业。那我觉得其实我们不是全职 YouTuber， 有我们的这个优势。因为啊，这个媒体人一吃上这个媒体饭之后，他的生计就挂在这个媒体上了，所以他就要去追逐流量，他就要去追逐眼球。有的时候你在这种情况下想做到客观公正，这和你的谋生方式是有矛盾的。所以我倒是觉得，反倒是很多时候是那些不是
靠这个东西吃饭，不是靠这个东西谋生的人，大家在一起聊一聊，哎，有的时候会能看到一些不同的面相，有一些不同的角度。那个钱掌柜文如其名啊，名如其什么？也是掌柜吗？我是在美国开加工厂的。哇塞，这个是真掌柜啊！哇塞，资本家，资本家，资本家，这个没有小打小闹，小打小闹18里铺，反正也是有一号是吧？对，有3文钱在这个头像上挂着呢。不过这个估计不知道钱掌柜这个前夫人是不是真正的我们想象中的前夫人啊？不知道。这个《武林外传》大家都看过吧？这个真的是我们在这个留学生涯，反正是我啊至少《武林外传》我爱我家真是看烂了，不知道。所以说，我觉得看到钱掌柜的这个头像，我特别亲切，特别亲切。我这个头像，这个金正峰，大家不知道有没有看过这个？请回答1988。如果没看过，自行复习一下就行了。柴可夫、柴犬，这个我这纯粹是捣乱的头像啊。其实我说说这个，我们为什么来参与这个节目吧，我就说说我自己。实际上，我觉得这个节目它诞生初衷就是和大家的表达欲望是有关系，因为人呢，他其实都是有表达的欲望的。那么，这种表达欲望是在某些条件下会显得特别强烈。比如说，现在我们就处在这样一个环境下，就是这疫情的这个环境之下，因为大家都锁在家里，大家都关在家里，哪儿也去不了。这身边的人基本上就是除了我太太之外就没有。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呢，就是人越是在封闭，越是在蹲监的时候呢，越是想要去做一些表达。而且这种封闭呢，也，就是短期来说是疫情导致，就是长期来说呢，其实也不仅仅是疫情，也跟我们这些人的身份有关。因为我们3个人呢，我们哥仨都是生活在美国的中国人，或者说是生活在美国的华人吧。那么我们跟土生土长的美国人之间呢是有差别，我们跟一直生活在中国的中国人呢也是有差别的。所以说这个团体本身是一个不大的一个团体，那么他的这种身份上带来的隔离呢，也会让人有这种想要表达的这种愿望。而其实我们有句老话叫哪里有压迫哪里有反抗，就是凡是有隔离的地方，有受困的地方，那人的这种表达的欲望也会很旺盛。那就是我自己来说，我参与这个节目的一个目标是什么呢？就是当然我并不是说期望这个节目能挣多大钱，我们其实仨从来不到现在为止，我们仨还没开始做这梦。说不定我们这个节目做着做着，我们就开始做上这梦了，也不一定。我感觉这个有点遥远。我感觉这有点遥远。但是就这目前来说呢，我的目标是什么呢？就是我想留下一些记录。那一方面是我自己思考的一些记录，一方面呢也是我跟我这些小兄弟们，一起谈天说地扯皮的一个记录。我觉得等我们老了拿出来看看呢，说不定还挺浪漫。因为从我这里看出去，我的长辈、我的家人、我的前辈什么的，他们并没有给我留下这样的记录。我跟他们聊这个世界是什么样的，我看到的我的家人、我的长辈，他们永远都是当下的。我没有办法去追溯说几十年前或10几年前他们那个时候怎么看待他们所处的世界，我是没有办法知道，甚至我觉得连他们自己可能都不一定记得。所以我觉得这个记录呢，应该是有它的价值。我们现在聊的这些东西记下来，说不定等我们老了之后拿出来看看，还挺好玩的。哇，柴可夫这个说的太好了，就是表达欲望了。因为现在每次我们看老电视剧啊，老的那个谈话节目，觉得哇，那个时代真美好。其实我们当下就是很多可以记录的，因为我感觉我们每次我们3个哥仨是认识嘛，所以说这也是我做这个节目这个一个最初的想法，就是先定下来，我们这3个人还算是比较熟悉，聊一些话题，我们大家都有一些共鸣。而且我发现之前我们每一次，比如在微信群里面聊天啊什么，让我每次，因为我们3个身处不同的地方，然后干着不同的事情，让我都觉得
非常就是能收获的很多。所以说突然我就想，为什么不把我们这个每次的这个很有价值的，或者是我们自己认为比较有价值的这个聊天给记录下来呢？是吧？我觉得这个还是挺有意义的。说到这个疫情，这个也不知道大家最近在家里蹲的怎么样？这个疫情期间，大家的这个生活都如何？就是我来说，我先说说我自己吧。因为柴可夫我是生活在华盛顿州的这个西雅图。我们都知道这个华盛顿州呢，基本上是这个美国感染最早的一个州。那我们这儿的这个疫情数字是一马当先，窜到非常高，但是呢，后来呢，控制的还可以吧，所以现在呢，总感染人数排名不是特别的靠前。就着私心来讲，这对于住在华盛顿的人来说不是一件坏事，但是我们也没说偷着乐啊。这个因为之前国内爆发疫情的时候呢，我就比较关注这个事情，也比较重视，所以说我一看华州这边情况不对呢，我就提前跟我老板商量，然后争取来了，说这个我们能不能尽早回家上班。我现在呢平时也是都是在家里上班，我把电脑搬到家里来了，我现在每天在我家厨房里朝九晚五，然后呢一边上班还可以一边做饭，然后呢下班打打游戏，还是进行自己每天的这个日常，只是一直处在蹲监的状态。我们这个地方呢其实生活秩序呢还是井井有条的，只是比如说网购的速度比之前慢了呀，你经常发现你攒了订单，但是对方送不了货呀。是什么网站你攒了订单？我比如说之前通常买东西习惯都是 Amazon Fresh， 因为西雅图是他们的这个基地，他们送货的这个速度还是挺好，但是因为现在所有人都蹲在家里，大家一起买的话，他们这个送货能力就跟不上。那么我们后来呢，这个华人也自己组织起来了一些买菜的群，因为也有一些人是我不知道是开餐厅的还是开市场的。总而言之，他们把这个上货进货的这些能力呢，现在都用来这个服务当地的这华人大众，这其实是一件好事。他们这个卖的菜呢稍微贵一点，但是呢，毕竟人家是帮我们承受了这个疫情的风险，所以呢，多拿一点钱呢，我们也这个愿意出。而且呢，我们现在周末也会订一订外卖呀，叫一叫中餐的一些菜什么的，也算是支持本地的这个小餐厅和小企业。不知道你们两位最近怎么样呢？那你的生活真是太幸福了，让我们非常羡慕。说说这个中西部人民的这个红脖子的这个生活。严格来讲的话，我们这儿应该算是美国的南部地区。哦，对，阿拉巴马算南部。对，非常非常典型的南部地区，阿拉巴马州，还有周边的密苏里州，然后还有再靠中间一点的路易斯安那州，这应该都是美国比较典型的南部州。然后这个3个州也基本上都是难兄难弟。你像阿拉巴马州的话，整体来说经济是在美国倒数前3名的。然后政治方面的话，它也基本上是美国最为保守的州。之前有几次非常臭名昭著的新闻，就包括说堕胎是吧？是，对，就是它是政治上非常保守的州。然后我看好像是不是还没有太惨，是人少吗？我看路易斯安那不知道，我一直没有查，感觉路易斯安那特别惨，不知道是怎么回事，是因为游客比较多吗？对，路易斯安那州它整体来说的话，确诊人数一直在前列的。这个的话，阿拉巴马州就比较幸运了，大概现在阿拉巴马州排在可能就20名开外了，整体的确诊人数。然后我们工厂所在的地的话，是3月中旬的话就下了居家令了，可能要比华盛顿州那边要迟不少。但是州上的话，一直就是拖拖拉拉，直到4月初才就是颁布了整个州范围内的居家令。4月初确实是有点这个晚了，4月初有点晚。对，华州是3月10号、3月12、11、2号，我感觉我记得。可能是这样，因为我记得我是大概3月不是8号就是9号决定在家。我的行动比我们州长稍微快个可能1周左右。
太牛了！这个我之前在微信朋友圈上看到那个你 PO 的那个，说是劝你们老板把人放回去，这个帮我惊到了，是吧？写了一封万言书给自己老板。哇塞，太牛了！这个简直，你应该作为这个，你应该抄送给我的，然后我这样的话就可以劝员工在家办公了。你这不就是华盛顿吹哨人吗？是吧？吹哨人，华盛顿吹哨人，柴可夫。哎呀。这阿拉巴马州的政府，它保守，也就是说很明显的，这次也能看得出来，州政府这个州长第一次发表这个全州范围的演讲的时候都没有下达这个居家令，后边就是有很多批评的声音，然后才迫使他去发布了一个全州范围的居家令，但是就是跟其他州讲，来相对比较的话。阿拉巴马州的这个居家令限制的范围非常的窄，只是一些餐馆的堂吃，然后加上一些娱乐场所的这个就是室内娱乐场所一些。然后像我们公司是与建筑行业相关的，所以就是从开始到现在都是一直排除在这个居家令之外的，所以我们公司并没有停工停产。哇塞，这个我们听了这个，还想真的很，我觉得我们对于这个疫情在这个各个州的这个表现，真的是可以无限量的聊下去。但是我们这个第一期节目啊，也差不多，这个欢乐时光总是短暂，我们又到了要说再见的时候，对吧？我们一期节目决定不会保持太长，大概在20分钟到30分钟左右。所以说，如果我们会有更多的话题，可能会放在下期讲。所以说，如果我们观众朋友要听这个更多关于各州疫情方面的内容呢，请欢迎收听下一期节目。所以说，古今多少事，都付笑谈中，布哈林，我们下期节目见。下期再见，再见。